明天就是318学运周年了，学运团体将会举行一连串活动。明天早上呢，会先绕行立法院，接下来还有晚会，要求要退回行政院版的两岸协议监督条例。另外，行政院也会网络直播一场座谈会，找来陆委会主委夏立言亲上火线接受网友提问。冲撞立法院这个画面相信大家印象深刻，318学运即将届满周年，学运团体扬言重返立院，但就怕又发生冲突，当天预计动员上千名的警力，避免场面失控。这个公民团体在表达意见的时候能够理性和平，依照相关的法令的规定来做。国安会不会特别再继续扎枪？这个我们会警方都有充分的准备。尽管一大早立院周围没看到骏马蛇龙，不过内政部密切关注沙盘推演，掌握各项情资，因为一整天活动满满，早上岛国前进、人民做主等团体号召大家以和平方式绕行立法院，傍晚则在济南路举办晚会，活动持续到深夜。学运团体更要求主动撤回政院版两岸协议监督条例，然后就最后一看里面的内容，发现根本就形成虚设，它其实不是里面要监督的意思，这个内容基本上就是上水啊，就是没有要监督的意思。对政府还是诸多不满，18号晚会同一时间，行政院正面迎战婉君，由陆委会主委夏立言打头阵，在直播频道上直接回应网友提问，带着夏立言到立法院前面跟太阳花学运的这些学生或者民众诉求你的监督条例。我们用网络的方，网络公开的方式，我们认为它的涵盖面更广。你躲在行政院里面用网络直播，涵盖面更广。这个形同向网军开战，没有没有。选在318周年当天，官员拉拢网军，亲上火线解释，颇有较劲意味。云林体育胡景顺、萧比特别报道。